啊，不过吼，有真侪人伊去到庙里，可能心肝头郁卒啦吼，就是厝里发生真侪大风小事吼，去到遐求签，对家己无自信。啊，如果讲我今仔日先去妈祖庙问完了，搁去帝君庙，帝君庙问完了，搁去上帝公庙，上帝公庙啊，搁去问观世音菩萨。啊，你一个人吼问几个经庙吼，抽出一个签诗。老师，你安怎看待这款的行为？我看伊问的伊问出来结果吼，应该是歹的啦。啊，人啊真正抽到好的吼，可能就地调调啊。啊，抽到歹的吼就单调，要去抽一个好的。我觉得这个是不适合，嘛唔对的啦。但是我拢带我学生讲是安尼，你也抽到歹签，真都爱欢喜。咱爱改变一个想法。抽到歹签，但是表示讲啥物话？行，但你讲你这个代志你袂顺，你家庭你袂顺，必有原因。你要把原因找出来了，问出来解决了，你就顺啊。所以讲你要答这个问题，拢视而不见。这个签诗歹签，你就抽的拢啊单调啊，伊啊烧掉啊，你个过去了一辈讲，安尼就是带走这个无好的运，歹势带不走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原因还在啦，无处理嘛。原因还在，你结果袂改变。所以讲我来讲，你也抽到歹签，免惊，继续问，我问题出一堆。你也讲我讲我问题，你就信，你就知影讲我一定问题出一堆，你都有办法来处理。咱也有这种智慧、啊，较早有这个嘛是共款咧节目的这个制作人，伊要开一个节目，啊，要开一个节目，伊就是签诗，啊，就大讲，王老师你来解一下呢，这个签诗是不是迄个庙老讲，我这节目吼慢才开的，是不是安尼？我讲对。啊，伊签诗看起来是慢才开的，但是啊，我的经验就这个签诗，你搁问迄间庙的神，你啊看卖过第二期还第三期无？伊讲啊有签诗，有咧开抽了第二期、第三期的，我讲有啦，我教你种话，你去抽看卖啊安尼。伊去抽的真正互伊三期。第一期来讲，确实伊这节目慢才开的，较慢开的无唔对。第二期签诗他讲啥？但你讲你较晚开的原因是啥？第三期是在讲啥？晚到啥物时阵才开？所以讲，咱要抽签诗，我感觉自古以来拢有一个唔对的所在，就是咱一般拢抽签只抽一支。对。所以讲，我感觉讲，第一咱才先知影这签诗一个意思是啥，吼，安尼抽过来完整。第二点，你讲迄个是安尼，共款咱讲伊这个，老讲一个事业吧，咱讲婚姻的啊，哦，有一个查甫的。一查甫来问我，伊即摆无对象，我要问我伊婚姻的迄个时机点嘛？因为啥物时阵会开嘛？有对象来单身嘛？无对象，伊安尼抽。啊，咱问啊，去抽一支签诗的，迄个签诗的历史典故、历史典故和这个三顾茅庐啦。老毕三请孔明呢？安尼，咱来想哦。老师啊，你带我解一下无？我看看，老毕三请孔明。我问我啊，你过去有捌交过女朋友有？啊，但是交的吼，拢无偌久就去散，无偌久就去散。听好哦，注意哦，伊毋是无机会。我看伊的外表外在吼，会阁袂歹，阁有一个好的工课啊。才无机会咧，啊，阁拢有对象，但是对象差伫个交无偌久就散，交无久就散。就这支三请孔明是啥物意思？积极。对吧？哈，所以咱来断啊。什么意思？我在问这个先生，你咧含人咧交往时阵吼，你敢袂伤过着急，伤过积极？伊安 tip top， 你的问题就出一只，人会惊。伤过积极，伤过急啦。但是至于急什么啊，就留予伊自己去想象了。讲我一支签诗，一个女生，因老母要来问因查某囝因面。叫伊安怎看到去做相亲啊？人要甲无爱，人要介绍也无爱，一模一样签诗，三请孔明，解法完全无共款。我生命要看伊面，互你真简单，一粒囝尔。但是我看到你唔去看，唔去搞，唔去熟悉，等于零。对，不积极，一个是太积极，一个是不积极，共款的拢共款签诗，所以解法完全无共款。